我跟你们讲，接下来的环节我们有两件事情要做。第一件事情是，如果你有弟弟妹妹啊，爸爸妈妈在旁边跟你一起看台的人啊，跟他们说啊，你有一些事情很急很忙，要回到房间，必须要关着门自己进行，不能够让这个弟弟妹妹看到啊。弟弟妹妹啊，先离开一点啊。再来第二件事情呢，就是我们要挑战啊，要把多洛茜摸出5个动作，然后呢特丽丝要有15个动作。你可能不知道什么叫深度互动，深度互动就是他会进到这一个画面，然后呢你可以狠狠的跟他深度互动。我们先开高清模式，哦，他刚是舔舌头吗？这个应该是一个，这个应该是一个动作。啊，我能不能？哎呦！再来一下，再来一下。哎呦！他的骷髅头会帮他挡哎，但是好软哎，哎呦！你这样子挡我就看不到了吗？我就偏要看，可以摸他的脚是不是？哦，有，哎，看也算一个嘛。看这个游戏真的是可以的吗？这样是可以的吗？哎，我滑鼠不太受控制。我想拉回来，拉不回来，怎么办？我真的没有看，我真的没有看，滑鼠不太受控制啊！我闭眼睛了，我真的没有看，很危险，很危险，真的很危险。主播你也很危险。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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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在帮猫咪健检啦，健检健检，很多时光台也会健检的嘛。主播可以拉更近距离，怎么做？ Oh my god， 滚轮可以拉更近距离。老话一句，深度互动要玩自己下载，自己下载。我们试一下特丽丝，特丽丝也有，特丽丝好像有15个动作。深度互动，这算一个吗？点腿还会挡哎、欸，哎、欸、干嘛遮我啊？哎、欸，不要挡啦，不要挡我看另外一边，我看另外一边。哇操！他这个是 V 星，我靠嘞！这游戏怎么过审啊？点头，有吗？有点头有，点手手有吗？点，哎呦，可以可以可以。这也算一个吗？这也算一个吗？不，这个音乐让我心思非常的不好啊！我把全身都磨骗呢，我的手机画质是为了这一刻存在的。哦，他说这个啦，快往这边看一下，跟这个。那小屁孩耶，摸人家拉人的肩带怎么样的？这游戏还有一个很棒的地方，就是如果你把它练到 UR 的话呢，它就会有第二个造型，你还可以用第二个造型再玩一次。哇，这个更明显呢！你看它的尾巴的毛量真的是很不错，很不错，很明显，对不对？看这个好。好厉害哦，这一只超色，还给我抛媚眼呢，我操！你看你靠近他，他还跟你楚楚可怜，真的危险，真的危险，我只能说真的小小危险。好啊，那我们这边呢，深度互动的这一个环节呢，
我只能说非常的成功啦，好不好？我还很想互动，但我可能得黑掉画面。哎呦，他这个网袜很细耶，想要看自己宰啦，自己宰啦，想要看自己宰。甘くてかぐわしいのかしら。好想要跟猫猫互动啊。甘くて生臭いのかしら。いつか味わってみたいですが。这游戏有 PC 版，有。这游戏你可以在安卓、iOS 跟 PC 都能够玩到。《猫之城》主打的就是猫咪拟人，并且呢，这一款游戏是当之无愧的，在猫咪的这一个设计上，在角色设计上呢，绝对是最大辣辣、最棒的那一种，你知道吗？模型的这一个细致度，再外加它这个衣着啊，每一个都是非常厉害。比如说像这一个肚肚。好，那最后的最后呢，再多的跟各位讲一下，这个是《猫之城》我们的这一个 1.1 版本，那这个版本在12月20号呢就已经上了。如果你想要跟这些猫猫深度互动的话呢，那肯定一定要载这一个《猫之城》哦，可以用我的连结下载，转发到我。感谢各位。咪咪讲，今天吃了什么？吃了卡哇伊。接下来你要做什么？接下来不睡了，明天再努力。啊，那 boss 哇，那你 boss 现代？哎 ，boss 天才。嗨嗨 ，nice nice 天才。哇。